巍巍群山，朗朗大地，孕育出平顺人的奋勇顽强，斗转星移，沧桑巨变，文化瑰宝在这里世代永存。山河叠血，民族危亡之际，平顺人百折不挠，寸土未失，谱写出革命英雄主义的新篇章。秦汉耀冲，唐宋故地，陶冶出平顺人的豪迈风流。守护古寺，劈山修路，平顺人靠山匠的奉献与太行精神一脉相承。